朋友们好，今天我给大家介绍一套只需要5000块钱就可以快乐打鸟的设备，就是我手里的这套佳能 RF800F11镜头，配上佳能的半画幅相机 R100。首先说镜头啊，当时这个镜头刚出来的时候，大家觉得佳能在开玩笑。但是经过我的实际使用，我发现这个镜头它是一个非常适合新手使用的打鸟镜头。首先说它的3个优点啊，第一个优点就是说它特别便宜，只需要3000块钱。对于新手，如果在尝试打鸟，你不确定，你对打鸟的这种兴趣能持续多久，我觉得花3000块钱尝试一下是一个比较好的这个方案。第二呢，就是说这个镜头它的画质是非常的够用。首先我要说一个结论，就是这个 RF800F11它的画质要比佳能的那个 RF200、800的那个变焦镜头，它的画质要好，在锐度方面要胜出那个镜头，呃，呃可以以此类推啊，就是说这个镜头要比索尼的200、600和尼康的那个180、600的长焦端画质也是都要好的。当然它的缺点就是说它这个 F11光圈有点小，在暗光条件下有的时候可能是被迫需要提高一下相机的 ISO， 可能会降低一下这个照片的这个动态范围这是一种权宜之计。但在光线好的时候，它的锐度是要胜出那个3个比较有名的那种变焦镜头的。第3个优点就是这个镜头非常的轻便，它只需要1000克多一点，比起那些动辄就要2000克左右的那种变焦镜头啊，它可以说是对新手非常友好。我们平时出门的时候就可以经常随身把它缩起来放到包里，很轻，而且也不占地方。而且同时你也是可以这样随时手拿着它进行找鸟的活动。同时它的重量轻了之后呢，我们那个手也不容易抖，那个拍时间长了手也不会酸。所以我觉得这个镜头啊真的是非常的完美的一个镜头。如果说非要说它有什么缺点的话，就是它的这个最近对焦距离稍微有点近，就是有的时候我们的那个找鸟的这个技术上来之后啊，经常就是说和鸟的距离能很近，但是这个镜头它在有些情况下，它的最近对焦距离可能只有6米，到8米之间。如果小于6米，就是鸟如果离你非常近的时候，你就会对不上焦。这一点还是确实是有点可惜但是我觉得瑕不掩瑜吧。3000块钱，然后这么轻，画质又这么好，可以说是非常适合新手入门的一个打鸟镜头。接下来说一下它的这个我的这套机身啊，就是这个佳能 R100。它也是虽然刚出来的时候有很多槽点啊，比如说它的这个屏幕是不能触摸的，也不能翻转。它的对焦系统也相对来说落后一点，它的 CMOS 也是一个相对来说比较老一点的 CMOS。但是首先说它二手价格只要2000块钱，同时它的这个操控也是非常的 OK。另外它的画质、动态范围，我觉得对于拍鸟来说也是完全够用的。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用这个机身配上这个镜头拍摄出来的一些鸟的照片，当然是有一些后期处理的，然后我觉得
还是非常不错的。它这个相机的对焦还是画质啊，都不会是成为一个新手拍鸟这个出片儿的阻碍。我觉得，对于拍鸟来说，可能更重要的是我们对于鸟类习性的一个掌握和自己的这个刻苦的练习。还有一个就是，嗯，空气质量啊，这些是这个影响我们拍摄照片儿质量的一个比较大的因素吧。其次是镜头，最后才是机身。以上就是我的分享，谢谢大家。